早上好呀！昨天睡在这个没人用的小房子里面，非常好啊，非常暖和，然后也不吵，虽然离马路有点近，而且最主要的是，这是四周全是窗户，然后我今天早上起来，一坐起来就能看到对面的雪山了。现在已经快12点了，因为我起来剪了好一会儿视频，没剪完，才剪了一半不到，然后没电了。这个太阳能板在给电脑充电呢。我这边的话，离德格县城只有200公里了。德格县是就在四川和西藏的交界处，它可能只有几十公里，马上就到西藏了。然后我要是今天赶路的话，1天就能到，但是我不想走那么快，因为我还有一个快递。因为寄到西藏的话，就得自己掏邮费嘛，所以我就赶在进入西藏的最后一个县城，然后把快递寄到了那儿。因为往后走会比较冷嘛，所以我买了一件厚一点的羽绒服。但是这个快递发了好久，将近10天了，一直卡在成都那边没动，在成都那边就卡了3、4天，所以我不知道它什么时候能到。我得等这个快递到，因为到了西藏之后，你买东西你就得自己掏邮费了，而且还得很久才能到。我得等到这个快递，所以今天就不着急赶路，吃饭睡得舒服着呢。舒服吧？这个压缩饼干还是在广西的时候那个大哥给我的最后一块。本来今天早上也有点懒了，不想热饭，我说吃块压缩饼干，结果它已经坏了。准备烧点水煮泡面。昨天那个剩饭没有菜配了，只能吃光饭，实在是吃不下。完全不用烧这么久的。吃泡面配水果罐头，我喜欢吃带点硬硬的泡面，脆脆的。现在已经下午3、4点了，太阳没有那么晒了，不过也挺热的。收拾东西准备走了。走了。
这个水挖干了，然后里面全部都是癞蛤蟆、蝌蚪，这黑黢黢的全部都是。它们要逃离这个干枯的水潭，还好已经长出脚了，但是尾巴都还在呢，像一条小鱼。小鱼在爬。这只没能跳过去，它走错了方向，已经干死在泥巴里面了。哇，这只走的方向是对的，就往这边走，马上就要到了。它不动了，是不是走不动了？现在太阳非常晒，快走呀！马上就到了。这只已经跳过来了，在水草里面歇着呢。还有非常多的在泥潭里面挣扎。这个石头这儿有一只走了很长的路，但是它走错了。这条路只会越走越干。吃饭。哼，吃饭的爪印。就在这看就行了，不可以过去。哎，原来他是想拉屎啊。每日一拉。今天这个拉屎的地方风景真不错。现在已经6点多了，开始找露营地吧。本来今天不想在外面露营的。想洗澡了，因为最近实在天气太热了，不能像以前那样很多天露营个1、2天就感觉身上黏糊糊的。不过我刚刚已经过了甘孜县城，再往前面一个县城就直接到德格了，到那还有100多公里，160多公里。今天就不去了。骑了几10公里，终于看到一个垃圾桶。我这个后面绑得像捡瓶子的一样。这个县城被雪山包围了，好多雪山呀！一路上都能看到特别多、特别雄伟、壮观的雪山，但是因为 GoPro 它是拍广角的，所以它拍出来一点都看不出来，甚至都拍不到那个雪山，因为 GoPro 它这个广角一拍，所有的山啊、那种起伏啊、层次啊，全部都平了，全部都没了。所以也有很多人说，为什么我有时候我上的坡看起来一点都不陡？为什么我老是熄火，说上不去？或者说这个路看起来那么宽，怎么我说那么难走呢？是因为 GoPro 它这个焦段的问题。像这种运动相机的话，别的我不知道。GoPro 的话，它适合用来展现广阔，展现草原的宽广。但是它展现不了山的高、险峻，那些层次、那些高低起伏都是展现不出来的。在我眼前看起来特别高、特别雄伟的山，它拍出来直接没有了，和地平线融为一体了，所以就很烦人。有时候在路上，那个路上不能停下来拍，因为路上挺危险的，可能是一个盘山公路上没法停下来拍，然后这个 GoPro 呢，它又拍不出来那个山的雄伟，就错过蛮多风景的。
看我找到了什么地方。这里是一个温泉，等这群喇嘛师傅他们洗好了，我再过去吧，不然我不好意思，他们也不好意思。每日一岛。这次不好扶，这次那个轮胎在那个高处，在路上，然后车身在底下。那边不错，非常平坦，有个房子，然后草地上也没看到什么牛羊粪，应该晚上不会有牛吧。先搭帐篷吧。哇，天气突然一下变了，雪山那边在下雨，可别飘过来呀，这个乌云。完了，雨过来了，越来越近了。还好帐篷已经搭好了。天哪！变天了，起风了。我弟弟明明都打好了。我刚刚去停车，把车停到。
去了，到那边去了。刚刚就是他过来的时候，突然一阵狂风，现在风还是很大。我现在很担心，我帐篷里面放了好多东西，肯定也都吹跑了。看到帐篷袋子了，还好这个外面的袋子在，里面帐杆的那个袋子吹跑了。风景很美，我这一片狼藉，这帐篷还不知道刮坏了没有。刚刚说的时候，我看到地布上有个洞，不知道外帐刮坏了没有。竖着打，但这真的很脏，那都是别人擦屁股的纸。这是一坨新鲜大便，我用东西给它盖住了。这儿还行，这一块干净。有火烧云，往哪扎风就往哪吹呀。现在这儿也开始风好大了，风现在从那边吹过来，又是直接吹到这儿。好了，把所有的地钉都已经打好了，并且打得很深，有点难拔呀，不知道明天能不能拔出来。太阳已经落山了，现在已经8点40了。去那个小溪边接一瓶子水，洗手洗菜。不行啊，这个水好像就是他们的洗澡水。月亮都这么高了。只打了半瓶回来，因为那个边上太浅了，灌不进去了。不过半瓶也够了。我还有一个辣椒和半个洋葱，一块儿煮到粉里面吃了吧。累了，懒得去拿菜板和菜刀了，直接用手掰算了。粉已经好了，给它盛出去，把辣椒和洋葱炒一下，香一点。放点麻辣香锅调料，再把粉倒进去一起煮吧。好了，可以了，终于可以吃饭了。本来想慢慢的走到德格去，因为到了县城那边的话就
不能继续往前走了，我得在那儿等快递。我又不想在原地待太久，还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到呢。但是得去县城，得去洗澡了。主要现在天气热起来了。明天就到德格县去吧。好了，睡觉了，准备。今天的月亮真的很亮，都能看到云彩。现在又开始刮风了，希望晚上不要刮太大。睡觉了。